家好，我是健康管理师李晓。现在进入了中秋，很多人呢都开始早醒、胸闷、咳嗽，这是因为盛夏的暑热到现在还没有完全的消退，但是呢，天地间的气机已经开始逐渐的内收。那为了跟上大自然的变化，我们的身体也是需要耗费大量的能量的，其中呢就属脾和肺的消耗最大。一方面湿热侵袭肺脏，出现了肺火；另一方面脾也被这种暑湿所困。这个时候肺经和脾经就很容易出现问题，胸闷、失眠、腹泻。那如果说肺火过大，身体呢就会出现燥热、嗓子干痛、干咳，或者是呢咳嗽有黄痰，还会呢在早上4点多早醒。下面呢给大家介绍一个在夏秋之交的养生锻炼法——束形瑜伽。听这个名字大家就能知道，这是出自于瑜伽体式的一个动作。下面呢大家来跟我学习一下。站立，左腿保持平衡，屈右膝，把右脚脚掌呢放在左腿的根部，双手在胸前合十，稳定几秒。接下来吸气，手臂向上升，举过头顶，保持深长的呼吸，想象着自己像一棵树一样向天空无限伸展。好，保持5个呼吸。过程中呢，要充分的伸展上身、上肢，把自己的意识放在手指间。保持5个呼吸。好，接下来慢慢的收回。接下来换右腿直立，左腿的脚掌放在右腿大腿根部，双手在胸前合十，向上举过头顶，双臂伸直，保持5个呼吸。5个呼吸之后再放下，我们左右腿交替重复做5分钟。束形瑜伽是瑜伽当中常见的一种体式，让我们的身体像树一样伸展向上。它可以伸展阳气，振奋脾气。每日练习5分钟，可以生发阳气，鼓舞气血，振奋脾气，进一步为换季的身体提供气血。另一方面呢，通过有节奏的深呼吸运动，打开胸廓，呼出肺中积滞的这些浊气，那达到呼出浊气、锻炼肺气的效果。这个动作呢，建议大家在每天早上起床后，站在阳台上，打开窗户，或者是我们直接到户外，趁着有新鲜空气的时候去练习，养肺健脾，让我们轻松地度过这个夏秋之交的季节交替。那今天这个束形瑜伽的方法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我是健康管理师李晓，如果您还有什么想了解的问题，还可以在视频的下方再留言给我。谢谢大家。